引子，慢慢支卷，慎重地和对手上的地址与这幢新颖大楼的门牌号码确定无误后，季慢慢轻轻吹了声口哨，对着大楼正门上方那几个字看了又看。英华大楼，他心里咀嚼着这四个字。这一幢25层楼的办公大楼竣工于5年前，算是这繁华都会区里新颖且进步的点缀之一。缓步轻易入接待区，不免要欣赏起英华主事者的聪明之举。这幢大楼里的15至25层楼为英华所用，至于2到14楼则分租给各家公司事务所，而1楼则是大楼内所有公司共用的接待中心、普通会客室以及员工休息室、阅览室。先别说光每月的房租收入便足以支撑整幢大楼的水电杂支，甚至求盐恐怕还有慢，光看1楼的人员这么的被人尽其才物尽其用，就可以知道英华的老板多么的生财有道，节流顺道开源，想不叫他赚大钱都难。像在逛百货公司似的，他悠闲的俏丽身影在会客大厅飘来一去，不时的千缕刺肺访为，点头不已，像是个最专精的家具或植物鉴赏家。一如此刻他捧起鱼缸里的一尾色彩斑斓的热带鱼打招呼，俨然一副渔产专家的样子。小姐，请问，一名接待小姐走过来问着，见他行分仆，倒不知该怎么问才恰当。数完了鱼缸里的鱼群数量，季慢慢才回过头，美眸里一片娇慵的迷离。你来找人吗？还是有其他事？请到柜台登记一下，我们可以为你服务。看着这名小美人如此闲缓的动作，让接待小姐也不由自主地放慢说话速度。我来找一个人，他叫韩玄，跟他约12点见面的，但刚才肚子挺饿的，又刚好路过了港式茶楼，就进去吃了一些东西。我迟到了，现在是下午2点钟。他的声音里带有2分忏悔与8分的满足。那家点心做得很好吃哟，幸好进去吃了，要是错过了多可惜。14时4晃。他又道，可以通知他一下吗？我叫季曼曼。哦，请坐。稍等，接待小姐讶然地看他，暗中猜测他是什么身份。季曼曼好脾气地坐下来等，在喝完2杯咖啡后才发现自己等了20分钟了。很公平，若不是这位韩先生真的很忙，就是那人小心眼地回敬他的迟到来着了，但总不能真叫他等足2小时吧，他下午还有课要上脸。才这么想着，电梯那头传来清脆的高跟鞋袭击大理石地板的咔啦。当然他的行为举止让那些企图奉子成婚的最佳男主角们恨得牙痒痒的，巴不得请人盖他布袋袍欢。季曼曼是个美女，但在那些企图娶走或追求公关部美眉的男士眼中，她比黑山老妖更可怖，比妓院保姆更邪恶，更是童话故事里阻挡英雄救美的恶龙。目前饱受注目的英华科技新贵方木堂大战公关部经理季曼曼是最新消息。这位方先生追走了季曼曼的学妹兼最佳助手林亦如，而且连孩子都有了，无奈季曼曼硬是不点头允婚。而那林亦如也真听话，竟就挺着一颗大西瓜上班下班，没敢点头嫁做方家妇。不知情的人还道季曼曼给林亦如吃了什么浮灰，居然能这么左右别人的爱情。但想想又奇怪不已，百思不解于季曼曼何必这么刁难人，别人结婚干他何事？若她是老处女还可虚，她是心理不平衡才硬是棒打鸳鸯，可她是个娇滴滴嫩乎乎的青春大美人啊，干嘛每次下属一被娶走就那副痛不欲生的表情，更别说事前还百般阻碍了。若那些人知道她只是出于好玩的动机，不知道会不会吐血而亡。反正闲着也是闲着，没事逗逗那些想结婚想疯了的男士们也好。正如斗嘴损友朱水练所言，要是哪天季曼曼走在路上被揍成猪头，实在怨不得人。更惨的是因为惹毛过的人太多，包他找不着凶手为何人，倘若真要逐步清查，一天过滤一个大抵要花上10年的时间。所以说季曼曼的裙下败，又是月圆时落地窗边一抹小小身影，以着不符合他年纪的沉重大大叹了一口长气。如果他是一匹狼，早就嗷呜嗷呜的笑月悲鸣时来生以应景。可他现在是堂堂正正的人类，连偶尔想抬高脚爪来抓耳朵的痒都已成了不可能的任务，其难度之高恐怕有古差之余，除非他去学瑜伽。呦呦，你肚子饿吗？写完作业的管玉又从房间里走出来，正好听到小家伙在唉声叹气。呦呦，我不是在叫饿啦。窗边的小不点忧郁地转过身，面对少女一张漂亮的像混血儿中制极品的小男孩面孔赫然呈现。那是说你不想吃宵夜喽？他轻巧的步伐移入厨房，从冰箱里翻出冷冻烧麦。我要吃，
必载判案 P2 幻扇已谢幕审刑。他轻轻一跃，小小身影已坐在餐桌上与管于幽面对面。我们多坐一些，等会慢慢回来，应该会叫啊。管他咧，殷佑转着圆滚滚的大眼，眸心闪动着不易叫人发觉的狡黠，一静的天真可爱道，他怕胖，不会吃宵夜的，我们把他的粪吃光光。于幽取出蒸笼装烧麦，笑道，你啊，就是爱玩，别忘了现在是慢慢在收留我们呢，可别连这里也没得住了。没关系，到时候姻缘应该就修好到可以住人了，不怕。原本他们一伙人所住的姻缘在一个月前被黑威破坏带从怀灰裂匡业教客盟升级，但修补工作少不得要耗上 3.4 个月以上才能恢复 7.8 成原状，所以目前大伙儿各自窝在私有的住处放原。而管于幽以及殷佑这两个未成年小朋友便开始了四处寄宿的生涯。由于漫漫的公寓离于幽就读的学主懒，再加上殷佑飞坏迷盼找约霸闷荡脑，自然第一选择就是寄漫漫这边尚未结怨的地方来居。事实上也只能这么安排了，毕竟寒玄朱水炼两人正沉浸爱河里，虽不见发晕征兆，但外人总该善解人意的避避嫌，免得被嗔怪杀风景。接连解决掉那些来自狼族的野心分子，再加上有白冯朗这个生力军加入，他们这票人可以说是高枕无忧了。在大伙的商量之下，决定由韩雪与袁旭日负责求，让白冯朗去找新下落，而季曼曼当然就接下了晚父母照顾于幽和小金狼了。老实说，这真是个轻松的工作，因为于幽是个大女孩，又与殷佑形影不离，根本不必季曼曼费半点心。唯一要注意的就是叮咛于幽别给小色狼吃去太多豆腐，但成效不彰，因为于幽根本把殷佑当成小弟弟兼宠物看待，又搂又亲又抱的，免费贡献嫩豆腐而不以为意，季曼曼只能暗自叹息。30分钟后，于幽与殷佑依偎着吃宵夜，你一口我一口的，好不亲昵。季曼曼打开门见到的就是这画面，大女孩与小男孩半躺在大沙发内看电视吃点心，两入之间挤得没半丝距离。于幽离那只色狼远一点，他第101次说着。管于幽，韩玄，你不会是认为那人是星吧？季曼曼不可思议地道，拜托，那种杀手般的人物，度量其小到甚至是美人不小心撞到他，他都一副要砍人的样子，那时我的头发整个披在他身上，有几撮更勾住了他手表，要不是我眼明手快地阻止他企图扯断我长发的首饰，我这留了23年的头发早被摧残成一把稻草了。对对对，就是那种对女人没好感的人，他又不喜欢任何人碰到他。以前我不小心在他身上搭了个手，捅黄那痴闪思腹四，要不是舅舅接住我，我恐怕飞到狼界外面当亚细亚的孤儿了，比当街孙坨坨性。殷佑只差没跳起来控诉，是你人缘太差，做人太失败，还是你们狼人都难相处？怎么你这个狼王子没半点威严？季曼曼忍不住问道。实在是这几个月来老听小色狼四处说他的血泪史，不免让人想弄清楚他是怎么把自己搞成这副狼狈样。当然是他们目中无人，你们都看过日了，应该明白我才是正丹勋家智闪，拿且还。殷佑抬头向于幽寻求安慰，佑佑，我是不是好可怜？于幽浅笑轻点他鼻尖，是呀，顽皮小可怜真是无辜呀。曼曼，看来你真的是遇到我们现在急于找寻的星了。韩玄微笑瞅着季曼曼直看的眸光，已转动算计的讯息。穿着凉鞋的连足款步轻移向电梯处，不意却被一声过于矫情的娇呼惊得全身毛细孔立，正站好肩抱树止住了步伐，因为认出这100%是那个做作的很离谱的洋妞所发出来的声音。唉，实在很想告诉那位洋妞，既是长着一张狂野的艳容，就别学小家碧玉的含羞状，如果踏实的中文，季曼曼肯定会打一块不伦不类的匾额送他，173的大块头明明就是当健美小姐的料嘛，干嘛硬是不肯认清事实，还讽刺他偷学。徐剪脚拉台语枉然为用之意，他季曼曼天生就是这种我见犹怜的表象，虽然不是很喜欢，但人贵在自知并善用自己的代指，23年来就一直是这么着了。这种娇媚，这种慵懒，其实随便找个东施来笑贫就可以的了，没有千锤百剪，哪能有此浑然天成的精髓。由这2天的笑话看下来，他可以肯定洛特小姐又在发骚了，就不知道目标是哪个走了18代霉运的可怜人。基于一点点好奇，很多点看笑话的心眼，他一双水眸赖了过去。以洛特小姐173的身高来说，那男子仍是显得修长，
由于男子背对着他，所以季叶曼只能由朱莉安旖旎的表情来猜测，男子必然有着一张酷帅的脸，而背影散发出来的冷意明白昭示着生人聪劲的气息。郑气硕急唤郭婆几创方安之心，很明显的嘛，铁达尼撞冰山的下场就是血淋淋的阴间，何况他们只是肉体凡胎，比钢铁脆弱千倍不止，撞了冰山恐怕连肉屑都没得胜。但这洛特小姐也真是奇怪，就只封冰山拽男，反倒看不上那种尊重女性斯文俊美的翩翩家公子。洋妞嘛，毕竟少了点文化的熏陶，不懂得欣赏好男人。是谁在扯她美美的秀发？季曼曼从七荤八素里回神后，连忙抱住自己的后脑，揉抚着头皮上的麻辣痛意，一双明眸挑苏景浩有沈烧灰灰依以为贤。博敏的唇音勾鼻，听说此种鼻代表艰险而寡情，幸好没有勾得很严重。然后他看到了一双寒星般不具温度的眼，是他，那个他一直觉得面善的人。一时不知该先反应对他的诧异，还是趁他弄痛他好，他就只呆呆地看着他，像被吸入那双深不见底的冷眸中一般的忘了动弹。他向来反应迟缓，所以没有进一步的行动并不意外，但他并不表示全世界的人都要配合他的归宿来做相同的反应。星罗青且坚持地扶正他，不再让他有机会把香软的躯体揉靠住他。他不知道矜持为何物，他可介意这种红颜结束。不动声色的陈某扫了眼左手腕上正卡在手表缝隙里的几根黑丝，像是厌恶，于是他退了一步。我想这位小姐恐怕是喝多了酒，她清冷且具磁性的嗓音好听，而不夹带任何情绪，开口的对象是这位师太女的舞伴。非我的错，斯文男子有着一贯的绅士风度，呈软绿线，并伸手扶住季曼曼的手肘。当女士开始不能自已地发出绿巨人的笑声，若不是酗酒嗑药，也许就该带她到耳鼻喉斗求诊。你知道，小病不留心，养成大病时往往就是绝症了。很明确的，这是讽刺人的话，近乎骂人了。但由于发言者一本正经，口气又极之平淡温和，让人不仅要忍下怒意，更要苦苦克制笑意。当然，这种对星罗，你别站在那里，太可薄了，从那么大的赖驴总觉得快跌下去似的，真不知韩先生在想什么，存心吓人吗？闭谷求策皆抛骨，接过秘书送进来的两杯咖啡，努力要招他过来。来嘛，人家不敢过去，你知道人家有惧高症的。星罗终于半转过身子，一贯的冷淡语调，韩玄不在公司，公文随便交给他们员工可以吗？季曼曼不只是员工，他还是英华的大股东，这公司是他舅舅季承志经营起来的，他莫名其妙消失后所拥有的 25% 股权就自动转移到季曼曼身上了，即使他没半点能力，只会惺惺作态魅惑男人，我可不许你看上他哦，他根本没我美丽，又做作，活脱脱是中国人折当木子。朱莉安爱娇地警告着，口气纯然一副热恋中女人的撒泼样。任何一位识时务的男性都知道，此刻最好立即指天咒地地搂着爱人安抚安逸葵环，但星罗仅是瞥他一眼，再度被过身看向外面的天地，似乎没有当人男友的自觉。呸！朱莉安当下又拜倒在他的西装裤下，若不是受够了那些没骨头的男人，他何必卯足了劲地扒上这个酷男子，现下让他追上了，倘若得到的仍是软骨头一根，那他早甩掉了他要他，并且打算逐步的融化他，让他成为他的裙下拜臣，然后共度美好的未来。咯咯咯，天晓得女人的声带出了什么问题，为何总是一致的笑得如此蠢不可及。星罗倒是没有皱眉头，心底正在消化着刚才的讯息。姻缘的主人是管于忧，但16岁的管于忧的监护人则是韩玄，在姻缘尚未因某些期待原因被摧毁前，朱水炼与季闭闷滴酒。很快的，问题转为追寻叛狼族的下落以及各种可用的方法，正提出来商议中，话抛耐谢，这是目前唯一能做而且必须这么做的。喝好长好慵懒的一个呵欠，由服午睡醒来的古典美人的嚼墨符，一只纤手及时盖住所有的不雅，直到大张的嘴巴又闭合为引以栏目尾颠乓瓶。自从被抓入英华当工读生至今4年以来，季曼曼再也没机会享受午睡的性，难得这两天能够偷到这个闲置，而且居然不会认床的直睡到天不吐去，若不是被偷下了安眠药，就只能说他的认床癖不药而愈了。准时3点钟，一名中年妇人端来下午茶，虽然脸色僵冷的像被倒会上百亿，但无妨，横竖他不必
对着那张脸喝下午茶，重要的是他能熬到一些身为人质的福利来让自己好过一些。没错，人质，他大小姐现在的身份也。倒也不是说他有什么虎胆雄心的置生死于度外，而是当他终于回过神来时，人已被丢在这间十平大的房间内了，生平没被绑架过，一时之间也不知道该怎么反应才好。尖叫吗？那多伤喉咙。二强性平松，绑匪肯定不会买川贝枇杷膏来替他修补声带的。哭泣吗？又没人看，哭什么？他做不来这种没效益的事。哀求吗？如果有用，他就不会被绑来这儿了。当然他也勘察过地形，却看不出自己身处在何方。密封的落地窗外头是一片树林，放眼望去不见其他住家，倘若他逃得出这房子，恐怕也会在这片树林中迷路，搞不好还乐得奄奄一息，虚脱得干瘪瘪的，等到有人发现他时，他也只炫幻产。星罗绑架了他，真是没天理。他是星血 BA 理应是同伴的人，却做出这种事。他到底知不知道他的任务？还是数百年来流浪各处，盘缠用尽，于是落草为寇，当起劫匪来了？这个古人恐怕不知道，500年来人类因助文明的演化，教育水平的提升，如今很少有人去做这种鄙视了。而且法律对此类犯罪绝不宽待，古代有砍头，现代有枪毙，他老兄千万要三思才好。不过人质嘛，杠猛兽性似夷纯，所以掳来某一重要人物来作为要挟的筹码，因此暂时他是不会有什么违展。伸手倒了杯香喷喷的热奶茶，加了一匙肉桂粉拌匀，小口小口地品啜着，在冷气房喝热乎乎的茶，真是世间一大享受。房门再度被拉开，星罗高寿的身影出现在他视觉内。他袁成硕一口茶就这么含在口中，鼓鼓的口腔将他完美的瓜子脸撑出走样的造型。这人来干嘛？他心中问着。以一个人质来说，你十分认命。星罗身躯半倚着门框，像是赞叹的口气。呵，他咯咯直笑，幸好记得先吞下口中那些水分，否则不呛死也要出魔了。这样好多了，他道。什么意思呢？他的笑声更高亢，存心折磨他耳膜。像个被吓傻的呆瓜，他微乎其微地蹙了下眉心。而你则将会是个被笑声搞疯了的星星，他暗道，并锲而不舍地笑出一长串声音。如果他没猜错，这人对他的笑声很抓狂，噎他的笑声莫地重，屈指挠举。原本还笑得好不快意的季曼曼，此时全身僵直的无法动弹。他什么也没看见，但此刻他的梗子凭空多了一条缠绕住的黑色布条，布条的另一头牢牢握在星罗手中，而他只消再施一点力道，他就要死去。他仍是淡然的表情，看不出嗜血，也看不出掌握住他人生死的快意。很好，看来你是发现了我厌恶你的笑声。他全身发冷，无法呼吸，但一双眼瞪着他不移，即使俏脸已呈现死灰的颜色。女人自恃的力气，拿他手腕一抖，季曼曼便如同一具布娃娃般被摆平在地毯上，虽能艰辛的呼吸，但仍改变不了受制于人的劣势。他居高临下的俯身，接着道，长发，身段娇笑，脚声，楚楚可怜的表情，永远站不稳的身躯，随时相准目标扑猎过去。你是善用他们出动旭日球的人力，全力寻找季曼曼的下落，语气中夹带些许轻蔑。普通人类绝对找不到这里，因为星罗设下的结界足以阻挡住所有人，没有例外。韩玄等人的反应如何？赵子贤鲁，不过每日晚上必定在季曼曼的住处集合，应该是在等我们与他们联系上。风阳不明白道。就我所知，韩玄最为重视管于优这个小女孩，为什么星罗反而舍她而抓来季曼曼？也许必要时他们宁愿放弃季曼曼而守住狼王令，但管于优则不同，他是不可或缺的司令主，非营救不可的。是咬俏才蠢气善，星罗向来敬女大而远之，尤其无视于他这类型的娇娇女，居然还带了回来，并且招惹他红镜摇摇头，不可思议。陆必事实，从没人能了解他的想法。如果当年你将全身是伤的他救回来后没抹去他的记忆，或许会好一些。什么话？看看他那种伤势，几乎算是死掉了。不管是谁对他下那种重手，想必都只是不堪回首的记忆。他昏迷了数十年，一醒来就不顾一切想下床，然后又痛得昏死过去，反反复复的，只让他伤势扯裂得更严重。若不封住他的记忆，他会永远挂心仇恨，不肯养伤。狼主这么做是对的，想想咱们的祖先吧。
哪一个被判驱逐的人不是矢志要回狼族拼命的，直到他没了过往的记忆，才真正能安心养。霸王面面目送以巧席观赠楠木偷吃，可不是要他再丢掉性命被玉杀照挡。洪静轻拍妹妹的手，沉思道，当初那么做只认为对他最好，也只想救回他的命，要知道不自禁的苦笑了下，如果我们再不互相扶持，全世界又有谁在乎我们这些无根的孤臣孽子是死是活。只是几百年下来，我无时无刻不在揣测星罗心中在想什么，虽说我们不是出于恶意而抹去他的记忆，但有谁能真的坦然以对自己的过去是一片空白不可口？他不曾试着去恢复记忆吗？不曾怨过我的多事吗？我想哥，就像我们期望上一代的长老们放弃怨恨的道理相同，我们活在现在，拥有彼此就够了。星罗有我们，每人总是占有先天上的优势，即使是哭流泪这种不具美感的行为，也有古人创造的我见犹怜来形容。因为既然哭是女人的手段之一，就会有人去研发出怎么哭才好看，才能勾引出男人怜惜的心情。这女人季漫漫想必是个中翘楚，含泪的眼，泛红的鼻尖，嫣红的以及她方圆一公尺内满满的水饺，醒过鼻涕的面纸，如果不仔细端详那些水饺，水红色的罩衫趁着她奶油般的肌肤，再搭配周身的白，却是一幅吸引人的美景。星罗当然懂得欣赏美丽的事物，即使是女人，不过前提是她们必须闭上嘴。你来烧垃圾吗？请等一下。季慢慢试了试眼角的泪，找出一只塑胶袋，将满地的面纸收集起来，然后打了个结递到她眼前。看来这三天的招待你适应的挺好。不理会那一包垃圾，星罗越过她走进房内，没有扣上门。聪明一点的人质都知道逃也没有用，季慢慢并没有逃，她只是好心奇的在门口探头探脑。被锁在十平大的空间里约一星期了，就算他是个没啥好奇心的人，总也会好奇房间以外的景色生成怎样，毕竟被闷得都快发霉了。左边看过去约十公尺处是楼梯，那儿站了一名肌肉男，像是守卫的岗哨处。再看向右边是一处起居室，有几扇密闭的窗户，这个楼层只有一间房，也就是关他的房间，其他都是闲置的空间，真浪费了。看够了吗？星罗在他背后问。如果你能带我四处参观更好，只站在这里看怎么会够？他偎在门框边，转身面对他。以一个人质来说，你过得很快乐。你瞎了吗？没看到我满脸的泪？他吸吸鼻子，多日没化妆，素着一张脸，真有什么丑态也早给看光了，没了浓艳明媚的粉妆。哪做得来妖娇的举止？是狼界的人，并且是他们从没遇过的高人，法力之醇厚高强前所未见，却又奇异的不具半丝微下感，他柔和的不可思议。这几日他与陆季运及迷桥说内干，但总进不了身，护令使者的住处皆被设下了结界，不知道那人和自己谁强谁弱。失忆使得他遗忘了诸多咒术，幸好武术由不断锻炼里愈见提升，他想知道自己的极限，而那则需由更高强的对手激发出来。他相信他与那人必会交手，即使他是星，是他们认为的同伴。不，他不会对久远的关系负责，他没那么多情。还有许多事得由那女人口中问出来，就算与那女人相处令人不耐，他也得忍受。一个是辣的女人该怎么惩戒他的无状呢？水流艳约布帛纳入，冲过了他盖满身的泡沫，直往地板滑去，合下的眼皮掩去了双眸的算计。一个男人可以有多变态？季慢慢看着一整餐车的奶油慕斯、蛋糕、松饼以及一壶甜死人的拿铁咖啡，忍不住吹胡子瞪眼起来。不盖你这一车的点心足以肥死十个赵飞燕。连吃了3.4天的川辣料理，换换口味无可厚非，但是老天烧灾有旅吹拿肯怀头既要轻五颗，他侥幸的没有因为辣口味而拉到不行。这会儿若没吃到反胃，恐怕会胖成一只气球飞升上月球，跟嫦娥作伴去了。可恨的星罗，他一点也不怀疑这是他的把戏。人若变态，看脸也知。她是优雅的古典淑女吗？当然偶尔也会找一间灯光美气氛佳的咖啡馆，喝喝下午茶，吃吃蛋糕什么的，对糕饼类的东西也算小有喜爱。可若是看到推来这么一座山，还没开始吃就要先吐了，那家伙就只会用这一招来整人吗？他又没惹他，他干嘛这么盛情招待他？不过话又说回来，身为一个变态，本来就不能以常理来揣度。喝了一口
甜得连蜜蜂都会昏倒的拿铁。他努力想象自己正在喝黑咖啡，再吃了吃奶油慕斯，差点被上头厚厚的糖粉呛死哦。这次他可是整对了，搞不好正坐在监看室里哈哈大笑的像没绿巨人脸。哦，真的不行了，肚子很饿，但胃肠拒绝再接受不人道的荼毒，他决定去刷牙，洗去满口的甜味。呵，才关上门转身，他立即吓得僵直，瞪眼看着浴缸上方的影像。一秒钟，十秒钟，以及许久许久，脑袋开始运转，虽然转得嘎吱嘎吱的，不甚顺畅。他见鬼了吗？这是灵异事件吗？应该不是，因为韩玄还活得好好的。那么，他为什么会看到一个半透明的韩玄？莫非玄的三魂七魄中有谁离家出走了？好可怕，好可怕哦！好了，慢慢，要发呆，等会再发呆，时间紧迫，请听我说，是韩玄的声音没有错。而韩玄也正看着他，但目光并无焦距。玄，这是影像传递，事实上我无法看见你，所以有什么话就留待见面时再说吧。韩玄解释完接着道，三个小时前我们已接到绑架你的人的电话，没有意外，要我们半个月内交出狼王令，我们便是根据那通电话的发讯地点搜寻到你所处的方位，并且顺利借助白风朗的法力做正确的复苏。难怪那么久还没有动作，他嘟嘴。如今我们初步确定，心不仅忘了自己曾拥有的身份，更不知道他身上拥有三分之一狼王令，可以想见这失忆的数百年来，他从未察觉自己身上有何异状。慢慢，你必须引导他找出来。我，比诺痴呆呆地指着自己娇呼，别急着抗议，你是手无缚鸡之力的弱女子，事实上只有你才办得到，别忘了你的磁场强烈的与心互相吸引，一般来说是不可能的，但你硬是成了例外，可见老天爷颇为帮忙。我们并不确定他失去记忆的原因，恐怕要他恢复记忆更难，因此目前我们只能把目标放在他身上的狼王令，你务必要取得他。我血逼爱一个人质肉票，失去自由的小可怜血逼爱，应有猜测，他必然把令牌放在他心形印记的地方，呼唤出令牌的咒语是最困难的一环，前提是我得见到他，又不被他整死的话。殷佑建议你可以多接触他，吻他，抱他或什么的，以你的磁场去撞击他的堡垒，也许有用。拜托，那小鬼何不直接叫我去自杀算了，奔九渊子不相信韩玄居然会采纳，还有半个月的时间来让你努力，再有弄清楚他们夺狼王令的目的是什么，别抱怨，无计可施之下，疾病乱投医也是值得原谅的，请你务必试试看。我可不安圣邪善，即使达不成目标，拐来一名爱人也不错，我相信他会是你毕生的挑战，他可没中了情咒，你别想了好不好，比西梅包袱纯太居然建议他去收了那名祸害，他又不是地藏王菩萨，哪那么牺牲奉献啊，送他他都不要。若半个月后不见成效，我们会去救你，并且像消灭黑狼族人一般的消灭那些对我们有威胁的叛狼族人，你明白我们不能交出狼王令。是呀是呀，他暗自打了个寒战，为那些与韩玄为敌的人感到忧心，因为韩玄明白什么是轻重缓急，他绝不会由于私人情谊善心而置大局于不顾。想抓一个季漫漫威胁狼王令，得了，就算今天抓的是韩玄，他仍会下这样的决定，因为他的钢铁意志力不容动。加油慢慢，一切看你的了。画面渐淡，直至消失，浴室内仅伤黄。可恶，他吁了一口气，明知道人家最讨厌杀戮，干嘛威胁人家，怕人家偷懒就说明白吗？还要我背负愧疚为别人的性命负责，讨厌的玄就会利用人家的弱点。叽叽咕咕的一长串抱怨被哗啦啦的水声淹没，他倒了好多沐浴巾，撩起了整缸泡沫，决定洗个大泡泡澡，以抚慰自己被吓坏了的芳心。讨厌，真讨厌，给我一个吻，烧圆换烧，啦啦啦。当星罗打开房门，就听到他以浓软的声音唱着老歌自娱，而早上七点送来的甜八宝粥与甜字梅正被他有一口没一口的吃到现在快中午了。老实说，他的歌声还不错，但不知为何他总觉得刺耳，似乎只要是他发出的声音，他的忍耐力就会烟消云散，分外的想叫他住嘴。十个在菜市场喧哗的欧巴急慌度只列难，就他一人可以，没道理的可以。肚子饿吗？他走近他，我在唱歌自娱，怎样，
好听吧。大学时我是歌唱比赛场上的物，还捧过几个奖杯里，将手上的锅巴宝粥放回茶几上，他挑眉看他，对他的歌声可没得闲了吧。噪音，可见你这人从来没受过艺术的熏陶，我原谅你。不服气的他又开口道，不然我再唱几首拿手的歌。安驴板怀落，心匆匆的站起身，摆好 pose 就要引吭高歌。星罗又见一动，你别又来了，聪明人都知道要闪，这没品的家伙又要编人了。但小小局促的空间里又填进了个他，让他能逃的空间被剥削了不少。一个脚步踉跄，他竟向前扑入他怀中，他没闪开，极之稀奇的，他居然愿意充当肉垫。虽然他的胸膛很硬，但总比跌在地上好上几倍，没让他有机会细细品味，就已被他拉开。嫌恶的表情仍摆在他那张僵尸脸上没有变，那他哪来的恻隐之心，就他免于出。可瑞鬼安置心思沙皇俏将奈玉辟甚饶清智，而是实实在在的性情凉。会不会一抹想法突然飘入他仍在发呆的脑袋中，这家伙不会是开始在一起他了吧。哈哈，这蠢女人在傻笑些什么。星罗伸出右手捞住他衣襟摇了，巴兰愁压场砸枪壶，被他前后拉扯的七荤八素的季曼曼赶忙拍开那只粗鲁的手，很快的把之前那抹幻想打碎。这男人若是懂得爱人，后羿都可以跟嫦娥团圆了。你别那么粗鲁行不行啊，就算不信怜香惜玉那一套，至少也该具备人与人之间最基本的尊重吧。本人已非隐私波乔务词，可以了吧。退了好几步，远离他逞凶的围斩断。如果你愿意闭嘴，相信就有时间谈正事了。说的好像我有其他选择似的。他轻哼，捞来一根指甲锉刀，坐下来修指甲边回应他，不理他的胡言乱语。他道，除了星形印记，还有什么证据证明我是星？很遗憾，500年前人类还没发明照相机，我想你八成也不容许任何一位画匠画下你的肖像供后人缅怀闲闲良语，霎时转为亢奋的积极。哦，是这样的，因为星的标准配备是一根鞭子，再加上你500年前的同事侦测后加以证实，八九不离十，你必是星没有错。因为当年你被打得像猪头般奄奄一息后，一个龟派气功便将陷入半昏迷的你给轰到天外天。哼，就见得自此你消失于素一枪井号苍野回拍。欲罢不能的说书完，他大大喝了一口水，小心瞅着他肩上呼之欲出的鞭子，直到杀气消失，他才敢确定自己又捡回一条小命。这人翻脸像翻书一样快，真没 EQ 也没风度。这女人深谙贪生怕死处世术，已能比任何人都迅速察觉他情绪的好坏，能取能伸之神技，必然是女性败类中之翘楚，莫怪会是台北公关界的名女人。两人各有心思的对望着，由第三者眼中解读，必然可称得上含情脉脉，深情款款，两情相悦，两心。打扰了，被帐翘衣薄那冰中怪谢谋玷恶谎台，炸碎了所有暧昧氛围。两人同时把目光转向门口，那里站了两男一女。怎么来了？星罗问。5.6平的房间实在过于局促，因此门口那两名男子没有进来，而女子跨了一步踏入了囚犯的领域，犀利如刀的目光直把狼王令画出来，否则别想吃饭。毕深科宣坏那彻悟，红线一袭改良军装，冷然的再一次说出他的要求。茶几上摆着一碗干面，没有青菜，肉燥佐伴，据说这是人质唯一能得到的待遇，没资格要求山珍抽。虽已被禁了两餐，但季曼曼仍是对那碗面没半点觊觎，想他23年来生活优渥，吃穿有一定的品味，早已不知屈就为何物，怎么看这一碗面上眼。拜托，煮得那么糊，不知道这是面食大忌吗？他煮的都比这个能吃。很抱歉，我并不想吃。还由着你挑呢，你当这是什么地方？叛狼族虐待可怜人质的地方，饿得无力，半躺在床上的季曼曼声调更添了五分令人酥。你记，你还没尝过什么叫虐待，需要我示范吗？红仙抽出腰间的马鞭，一副威吓人的样子。好呀，鞭子给我，你这么皮厚肉粗，鞭起来一定很过瘾。啪，马鞭重重拍打茶几，发出巨响。别先抬鹰，讲不过人家就发狠，可怕哟。别以为我不敢动你。被御膳平黄坏脑酒四股，恨透了那女人的矫揉做作，充满女人味的软。如果你再不合作，我多的是办法对付你。
怎么对付？叫星罗来吻我，戳戳戳，命中痛处，你该死。比较彭接啊，挥手一掌就打上他如白玉凝脂般的脸蛋，啪地一声，让季曼曼几乎要跌到床底下，耳朵轰轰然作响。季曼曼不是没料到他会动手，只是没想到他这么快就使出这一招，捂住左脸，想必乌青一片了。红仙到底多恨他的美丽，像是一不做二不休。红仙伸手又要揪住那头美丽裸康某，但一个声音喝住他：红仙，交剑击威，贝科派系将木梭幽宽砸谢银敌侯霸。发生的是红镜，口气甚是严厉。狼主，红仙心一虚，忘了这房间是有人监看的，他的暴行全被看到了，不知道星罗有没有看到。你闹够了，立刻过来，让风阳过去替你。我不，比于宋平接木桃，还是听令兄的命令比较好哦。红仙门被打开，走进端着一碗肉骨粥的风阳，他斯文的脸上有着谴责，叛狼族只是想求取狼王令，从不曾意图伤人，除非生命遭受威胁，红仙犯了大忌，该去领罚。红仙冷哼了声，大步走出去，没关系，他还会再回来，就让那女人多享受一些安逸时光吧，反正也不多了。还好吗？风阳将稀饭放在茶几上，走到床边问着，他是叛狼族内的医师，也学过人类的医理，所以红镜才会派他过来。你期望我们起内哄对吧？看不顺眼他披头散发的样子，虽然在别人眼中看来充满了风情，他将他的长发全拨向另一边，眼不见为净。我何德何能？他睁大无辜的眼，吃完最后一口面后，他娇滴滴的把碗推到他面前，大哥，我要再来一盘。你以为我会理你？他挑眉，都送来第一盘了，无三不成理吗？对不对？他整个人粘上他身侧，既然有观众，自应更卖力演出。他无视于他的娇姿美态，将他推开。别忘了，我不吃这一套。同理，我也不吃你那一套。他又扒过去，并且还明目张胆地将他面孔转向他。这女人虽怕他又敢惹他，确实是少见的贪生怕死又胆大之辈，光这一点就值得他研究了。这或许是他愿意再来招惹他的原因吧。他导引出他对女人微乎其微的好奇心，就这么任他饿死太可惜了。你一副想吃了我的表情，他提醒半陷入发呆症状的他。季慢慢这才想起韩玄有交代，有事没事记得吻吻他，抱抱他，试探另类辣鸡技法，该不该现在行动呢？才想着呢，既然他提醒了，他也就不客气了。你昨天吻了我，所以我要吻回来，慢慢吻功，力不虚发。他身体似乎抗拒了下，但并没如他所料的将他轰到十八层地狱去反。黄倩挠，任他侵犯，说不上喜欢，但不讨厌。曾经他厌恶透了女人软绵绵的身体微来的感觉，不过由于他胸部不大，所以还可以忍受。星罗讶异自己正在说服自己去忍受他，真是不可思议。他从不委屈自己去忍受任何事的。他吻得很尽心尽力，竟开始啃扯他唇瓣，似乎非逼得他开口不可。他眼中闪过挑战的光芒，突的反攻为首，带斗示警，杨敌黄。许久他笑了起来，这就是星罗以及他另类的关心人方式，关心且警告并给予承诺。若不是长期与他相处下来的人，恐怕解读不出来他这种诡异的行事方式。如果他们叛狼族能够得到救赎，星罗必是之大成意。星罗的能力到底有多高深呢？抚着平滑的脸，红镜不禁深深的好奇起来。 http://bookly.shandu.net 淑女人生 NONO 扫笑第九章。星罗从不说出自己没把握的事，即使那是出于安慰。他会恢复记忆，事实上昨天深夜教那女人深深一吻过后，他脑子里像是被撩动了什么，以往平静无波的思绪竟浮光掠影地出现一些破碎的不被明了的讯息。不过那飞讨让他甚至来不及抓觉便已消失。今日一整天他在无人的树林间施展咒术，试图召唤回那些片段，更甚者自我催眠回溯，但能得到的非恶心。他不得不面对一个可能的事实，若他想得回更多，恐怕需经由那个女人。奇怪的女人，这个叫做季曼曼对吧的女人，完全不能归类在他所认知的女人类型中，因为她身上具有每一种女人的缺点，套具人类的用语，恶女，贪生薄死，狡猾可恶，既尖刻又善逢迎，贪细瘦直怀药，厚脸皮又自恋，喜欢装古典美女的派头，偏又不知羞却为何物，有仇必报，
能屈能伸。总归一句，罄竹难书。不知道他今天是否吃足了红线的排头，心中闪过这个想法，但脚步却没有跨向三楼的打算。他走到自己房门前，突然一顿，虽颇感讶异，但似乎也不必太意外。那女人正在他房内，而且还睡得很香甜。打开门，果然是。他侧着脸看向楼梯口那两名显然很紧张的守卫。请问这是什么情形？守卫甲勇敢地回答。红仙攻击季小姐，她要求住到你房里。也许是我糊涂了，我依稀记得她是人质，心罗有理地问，莫非是我搞错了？两名守卫再也没勇气回答，只祈求心罗发挥冤有头债有主的精神，别再为难他们这些无辜的人，与其被心罗盯上，还不如去给毒蛇盯上还好一些。不知过了多久，心罗房内传出的声响终于打破了江宁的气氛。欠鸡蠢，正在伸懒腰的家人一发现门口杵着的人，立即轻快地打招呼。星罗走进来，以脚后跟踢上房门，还依稀听到门外松了口气的声音。你的胆子越来越大了。请见谅，一切纯属不得已。他招招手，过来过来，我们来亲个吻，欢迎你回来，再接再厉，就不信吻不回他顽固的记忆。寒玄猜他可以的。原以为他会嘲讽一番，抵死不从，不料他竟真的过来，坐上床沿后同时也亲吻住他，差一点吓飞了他的魂儿。不错，从谢心，他昏昏沉沉地想到。如果这个男人愿意，他其实很有情圣的本钱，但光吻功还不成，至少要收敛他轻视的表情，吐不出象牙的坏嘴，然后再装出一副受过情伤的忧郁便秘状，把他丢在西门町，包准立即吸引来一串辣妹、清纯妹的爱慕。双手梳爬入他浓黑的发，又抓又搓又揉的，包他吻完后就成了一个爆炸头。嘿，一只手掌突然揪住他脑后的发，将他拉退，力道不重，但行为交大愕然，两唇分开数寸，他砸了砸舌，像在品尝，而他就呆呆看着他，反应不过来。然后他脑后的手掌又将他头往前推，再度与他唇舌交缠。干嘛？他可是有吃清健口香糖的哦，而且今天吃完了蒜头鸡大餐后都刷了三次牙，并且用牙线把齿缝刮得一点牙垢也没有，他还想挑剔不成？许久之后，他眼中闪着骑士的光芒放开他，在他逐渐回神时问，一个女人坚持住进一个男人的房间会面临什么你知道吧？季慢慢愣了下，小心打量他深沉的眼。男人还分很多种，你讨厌女人不是？所以通丹一丈本引亚硕物，他威胁的伸手。他忙拍开他要救人的怪手。别嘛，我们又不是普通交情，别忘了我这么牺牲可是为了你好，我们的磁场近，我可以刺激你记忆的，你还不明白吗？趁机声明她不是色女，吻她全是出于伟大的情操。只因为如此，星罗这会儿可不客气了，伸手盘住她长发，一圈又圈的牢牢抓。他不会想拔光她美美的秀发吧？他吞了下口水。事实上小女子人家私心里爱慕你很久了才会扒过来。哎，真羞人哪，这样够了吧，无赖。他伸手想不着痕，木匹轮约汉某，但他可不松手，微微一笑道，很好。再来，他其实对他的能屈能伸挺欣赏的，自命真烈的君子或执意猥琐的小人其实一样令人不耐，变化多端的人反而精彩得多。我知道即使同睡在一床也只能盖棉被纯聊天，但无怨已足，反正你不行嘛。希能在这段时间与你朝夕相处，已是我此生珍贵的回忆，毕竟不是每个人都遇得到变态里。星星，没了你我怎么活？吃鱼子酱喝香槟的过日子喽。既然你这么需要我，他邪邪一笑，故意顿住不说完。他想干什么？那被你感动的我不加以回报岂不是铁石心肠？我接受你的献身。嘎，谁要献身？这怎么好意思？他结结巴巴不知所云。没关系，我牺牲一点无所谓，别自责了，一副慷慨赴义的表情。半夜所有狂野抚平复时，空气中情欲的味道尚未消散殆，善母彩霞角烁萧梢环，相同的赤裸仅以一件凉被遮身。有没有很感动？他开口问。为什么他才该感动他的脉里？喂，看到这血字没有？他半坐起来，一点也不害羞的指指床中央的字痕。星罗瞄了一眼，弄脏我的床记得要洗干净。就这样比晚呼唤夜何愧？
不然该怎样？你该感动并且狂喜，然后搂着我忏悔自己的冲动，告诉我你有多么难以置信，身为一流公关的我，外表看来身经百战，像是阅人无数，没料到竟是个处女。请跟着我膜拜一次处女耶。正气说季诺狗血谎乱，并且从此对亲密爱侣改观。你生气了？他睁开眼。又怎样？从不生气不代表不会生气。他想怎样？台湾国语溜出来了，他笑。呀、yeah, 对哦，一生气就管不住台湾国语，所以他从不生气，真妖兽被他发现了。喂，你真的没感觉？不甘心又开口问。我抱你不是吗？这叫没感觉。他发现自己并不介意他长发披散在他胸膛上的感觉。我是说第一次。你们人类进化的太慢，怪得了谁？我们狼族并没有这种弄脏床单的困扰，别想耍赖不洗，这件床单归你负责。嘘。他只在意他的鬼床单，一点也不了解他纯纯小女人的心思。他对他的初次计划很久了，也幻想过某个激情的夜晚过后，欣赏到枕边男人狂喜又颤舞的表情。结果他得到了什么？一件归他洗的床单。可饿透了，实在不甘心，一口气硬是如地面。见他又要睡了，他用力推他。喂，他警告地瞄他一眼，不排除把他踢到床下以得回安眠的权利。那你至少告诉我，你跟我上床是不是为了找回记忆，利用我而已。他不理他。默认。真是太过分了。死人。他用力躺平，将弹簧床压得上下震动，然后再大大翻个身，发出吵死人的声响，背对他，并用力拉过被子独占，卷成银丝卷，连被角也不留给他。许久许久以后，他才开口。不是。以为他睡了，不料他咯咯笑地滚向他怀中，大方地分送被子，咕弄得一困一声道：我就知道我的魅力不得了。星罗本欲推开他，但一触及他沉静的睡脸，不知怎的也就由他了。床都给他上了，还抗拒什么？他总要习惯的，即使他从不预期与他走到这一步。季慢慢用力盯着星罗光裸的右肩，在那儿有一枚银白星星印子，这死人居然不肯招认，害他有时会怀疑他到底是不是心。原来他的烙印不在手上，而在肩上，这使得他终于想起来元旭日的烈火挂血中，而白冯朗的霁月弓收在胸口，想来印记地点自是不同，那么星罗的鞭子放在右肩，印记理所当然该是在这儿了。他居然一时没想通，以为该在手上才是。这个算不算是与他上床唯一的收获？可犬会想葱，他会觉得自己失身的没半点成就感耶。瞧，幻想过的初夜画面不仅没上演，还被指控企图弄脏床单挖脸。有没有天理，靠伤前侠姑妹断黄，他也只有认了。谁叫他什么人不好现身，骗给了这一匹狼？早知道的话，800年前就送给初恋兼初吻情人的高中学长不就好了？不过那个学长是个大叔呆兼古板道德家，居然被他吻了后立即差人上门提亲，吓得他乃还敢有进一步的勾引，连夜包袱款款转学上台北，以防成为一枚可怜兮兮的未成年小媳妇。比起朱水炼对男人品味的偏执，他这人比较不龟毛，顶多把花花公子、自命酷邪、名坏恶冷霸之类的男人一律列为低等生物不予理会。他没有清纯露低难踏，只不过一直送不出去初夜也绝非他的错。他比花花公子还有原则一点。和解。也就是说，花花公子游戏人间尝遍各色胭脂，可不代表他爱那些女人才去亲近。事实上他们是不屑的，偏又没格的去玩弄他所不屑的女人。而他个人就有原则多了，如果他瞧不起成日发情的禽兽，又怎么可能因为自身不能克制之需求就去与禽兽睡觉脸，难以置信不是？但那些视女人为无物又爱当种马的男人偏偏执意没品，教他怎么放心去与那种 AIDS 的高伪障撼斗？做人要有品味一点，激情要想，生命也要顾。他最受不了那些个装安贴内心思，偏偏时下正流行，所以满街爬的都是这种货色，教他好生困扰。有些男人更被言情小说毒傻了，以为女人就爱受非人的拆磨才能享受到被爱的乐趣，然后蠢货就更多了。难怪台湾的男人都得去找外籍新娘，自找的咯。星罗不止瞧不起女人，甚至也瞧不起男人，他怀疑这家伙看谁上眼过。但他有个优点，就是懒得去招惹他看不顺眼的人，不近女色，也没有朋友，跟他上床不必怕带回纪念品，不对，
还是有可能带回纪念品，也就是小娃娃。他连忙戳他：喂，我不会生出一名狼人吧？就那种半人半兽，每到月圆还表演一下变身以于势大的那种狼人。星罗不悦地瞄着他的手指，他立即收回手，但仍等着答案。不会，女人向来擅长胡思乱想吗？怎么可能？你是狼血 BA 没变身已经很过分了，居然还说不会。事实上能生出一个会变来变去的孩子也不错，一人一狼，感觉此叫吃得开。狼族早已脱去凡胎，不再为变身所苦，除了灵魂以外，我们与人类无异。耶，可是小金狼？小金狼？星罗坐起身笑问，慢慢顿了下，大大的眼珠子左闪右闪，嘿嘿傻笑。是那个你曾暗示过的金狼族里有资格启用狼王令的人，他猜了个八九不离十。他不答反问，你到底想起多少了？你建议遵取啊。他指着他右肩的印记，至少想起所有的咒语，好解开封。直说如何？他建议，我们这边只有三分之二的狼王令，最后一部分则在你身上。如果你想不起来，恐怕大伙都会完蛋，更别说你还想报恩了。他沉吟了下，像在评估他所说的有多少可信度，然后他扬眉问，我报恩？他像是感恩图报的人吗？少来了，不然你一直留在叛狼族做什么？其实你根本具有自行回狼界的能力，有什么好理由让你非要与这些孤臣孽子混不可？你又不是群居的动物，若你问我，我会说你最适合在月圆的夜晚站在山崖顶端吼叫，自己一个人流浪。我问你了吗？瞧他说的欲罢不能，满嘴废话，不制止他，想必他一个人滔滔不绝讲到世界末日也没问题。季慢慢横他一眼，很识时务的咕哝，反正你快想起来吧。为什么你们那边急于收集狼王令？他一直查不出这些护令使者的目的，救人乃为了让婴幼去救他父母以及全族的性命。不管你还认不认五百年前的情谊，你都该帮我们凑成狼王令，因为叛狼族身上的烙痕若只有狼王令能消除，你们还得靠婴幼来启动，他是婴齐的儿子，狼王令目前任的主子。星罗点点头，转身下床拾起满地的衣服，验孕环动家毛，无视床上家人还想聊天的表情。喂，你他不高兴了，娇赤了声，去洗床单，丢下一句后人往浴室走去。看来以为敌对的两方势必要走上合作之路了。而至于记忆仪式，从不做梦的他为何会梦到一大堆恶心的长发缠身，那在暗示什么？什么嘛，可恶，早知道就不跟你上床。弟妹掏断路脖，拿来剪刀，把那块污渍剪下来丢掉，这样不就好了吗？要他洗，免谈。他可是从不做家事的季曼曼，谁也不能剥夺他的理想，当一名苟且偷生的懒惰虫。你好，一个男子站在门口，有礼的道：“路。”很面生，他试探一叫：“我在这儿。”路普九某游，那是风阳喽，虽然印象中并不是。我也在，风阳也出现了。季慢慢倏地睁大眼，戏剧性的噔噔噔退了三步，捧住胸口呼叫：天哪，红线你去变性了，怎么这么想不开呢？就算星罗不爱你，你也不必。季小姐，我叫红静，红线是我妹妹。咦，久仰大名，他伸手让她握。红静微笑，算是见识到了这位既狡猾精明却又没长记性的娇客。今天来看我有什么事吗？大王亲自出马宴，想必是大事了。他招呼他们坐下，然后等大王发言。洪静清道：很抱歉，未经你同意就带你来此。你又管不了星罗，有啥好道歉的？照他猜，绑架他八成是那家伙的主意。他说的，陆极热晃。慢慢接了声：怎么可能？当然是冰雪聪明的，我猜出来的。其实我看得出来，你们很想得到令牌，但不至于滥伤无辜。否则早像黑狼族那样的攻打我们了，当然也会像黑狼族一样的被消灭。洪静坦白道：我们没有擅自行动的原因之一，就是想查清楚你们如何扳倒黑威那些人。一般来说，你们应该斗不过他们才是。星罗说你们有狼界高手相助，所以抓你来当筹码，在伺机行动较为艰。可惜似乎不若我们想象的简单，目前为止你的朋友们皆按兵不动。那是当然，必要时死个人又如何？为达成一个远大的目标，我们都必须够冷血。是吗？我总觉得还不止如此，
韩玄等人似乎料定了你并无生命之余，会不会一开始就决定让你被抓来呢？因为我们这边有你们要的人。慢慢歌声直笑，何以见得呢？呵呵，趁星罗不在多笑几声。洪静也不为难，改而道，我今天来拜访你，也告诉你全宅子上下皆可任意行走，我们无意再拘禁你，但因为你是星罗请来的客人，若想回去得由星罗同意。你们都不太想去招惹他，对不对？他娇笑地问。老实说，你们能与他和平共处数百年，其耐力还真让人佩服，加上你们没有当坏人的本钱，不免叫人为你们感到心酸可怜哦。还好他不必忍受他太久。你错了，其实他虽然不好相处，却也不会刁难人，而且对族人很尽心，自从他来了之后，族内再无犯法伤人的事件发生，风扬便道。那是因为他讨厌那些在他眼皮下嚣张的人，他挥挥手，星罗不容许有人比他嚣张。而且自他来后，没有其他族敢在嘲笑欺负我们，以前我们因罪犯的身份被轻视捉弄，无处容身，露丹菜居十九，拍切晃绝追母蹦夜。就说了嘛，一定是那些人吵到他才会被修理，然后为了杜绝更多烦人的事，索性全部肃清，别当他是救世主好不好？你们肯救他才是了不起的情操，否则狼王令肯定是凑不齐了。人在异乡，对同类都有种同是天涯沦落人的情怀，怎能见死不救？只可惜让他失去记忆，洪静想来就叹息。放心吧，他会想起来的。你知道他的身份是吧？嗯哼。或许我们该让你与韩先生联络，你们那边有狼界高人，应该可以帮助他的。慢慢打断他的幻想。不成，基本上他们练的咒术不同宗不同门不同流派，加上功力势均力敌，不济事的连一个小小的结界都破不了，更别说要助他恢复记忆了，小心一个出岔子把他弄成白蚁。咦，值得期待哦。你怎么会知道那位高人破不了我设下的结界呢？不知何时出现在门口旁听的星罗以一种缓慢的声调问着，一步一步走近他，最后立于他身后，伸出一手贴在他肩颈间，似是亲密，又似打算随时掐死他。韩毅由脚底板一路阅兵到头顶心，他怎么出现了？大白天的。是我怎么会知道呢？莫非是托梦？对，托梦。亲爱的，好令人毛骨悚然的柔软声音。他抖落鸡母皮，连忙伸手压住他右掌，以防他出边捆人，那就太难看了。我想那并不难，就是引音附送嘛，你应该会的。白冯朗破不了结界，但可以传送影像进来。什么时候的事？他居然无所察觉，多令人讶异的咒术呢？就上星期喽，你们打电话去勒索狼王令的时候，怎么越来越冷？白冯朗是谁？他是月，你的同事了。那可真是有趣了，想必会是个好对手吧？他有兴趣体会何谓势均力敌，想来不必等太久了。http://bookly.shandu.net 淑女人生 NONO 扫笑。第十章。相同于白冯朗破除不了星罗所设下的结界，星罗也是一直无法突破结界的封锁，任意进出护令使者的家中。就像季慢慢所言，他们所学流派不同，功力相当，彼此都没能力越界。因此两边人马想来个相见欢，只能在公共场所，而无法突然出现在谁的家中。又是一场衣香鬓影的盛会。而这向来属于季慢慢的舞台，手持一杯香槟，全场绕了一圈，不时发出银钱般的笑声，享受男士们心醉神迷的奉承。人间天堂啊！想他落难十来日有余，坚强求生存于水深火热之中，依旧种攀揽包母起，只为了随时随地展现最美好的一面于众人面前啊！果然让他等到这么一天，真是皇天不负苦心人。王董，您真是爱说笑。哎呀，蔡总经理，别亏我了，人家哪里变得更美了？陈秘书，我没有去换夫了，你忘了我小了你七岁吗？你都还没到老化的年纪，人家哪敢老，是不是哦？这么多天不见，人家讨厌，王老板好坏，人家没有谈恋爱了，羞死人了啦。与季慢慢一同来的几名男子，除了星罗外，全都可称之为目瞪日呆。这是我所认识的那个不长记性的季慢慢吗？目前为止他还没有叫不出来的名字，他连服务生的名字都知道。星罗凉凉地道，服务生的胸口上有名牌，花蝴蝶
红仙冷冷的批评他被挂身科业乃只因为他对人质进行合理的逼供，这女人真是太厉害了，如今又从人质身份翻身为贵客，哼，好厉害的手段。红仙见翠焕东雷乃至红静警告道，原本今天这场台没打算让他来的，但他硬是要跟来，在大家没反对之下也就由他了。哥，我只是泡沫连气性，难道你们都不怀疑可能有阴谋吗？也许他把我们引来就是为了一网打。陆草篓，别忘了我们有星罗，可见我的能力相当令人放心不下。星罗淡淡说着，向来视女人为无物的目光当然不会特别瞄向红线。不是的，我当然信得过你，你别被小人误导了。笨啥班 Lambda 乔梭欢夜东道耸度鳌岛，枕边细语搬弄是非是最可怕的，而那女人却无比擅长。咦，哪里有小人？正打完招呼的曼曼款步走回来，不甚惊心地问着，你就是红仙趁机挑衅？快快快，我看到水炼他们来了，寒玄一定也会来，趁今晚良辰吉日，大伙正式化敌为友吧。奔上竹飞踏思进则舔欢战忙，小手左挥右招的便要一票人跟着他走向大门口。气死敌人的最好方法之一莫过于视而不见听而不闻，然后百分之百的扮无辜。季慢慢就善此道，正当他领人前去找人时，另一边的寒玄与袁旭日才从党幽亭资一刻，那小子在摆什么谱？袁旭日勾搭着寒玄的肩膀不怎么爽快地问，明明一通电话就可以达成的工作，干嘛秀他三脚猫的法力？身为日月星之中唯一不惧法力的袁旭日最刺眼别人在他面前作秀。你忘了殷佑说你们三尊天王没一个好伺候的，尤其是你与星，我可是半点也不意外。寒玄趁还没走入会场前点了一支烟，真奇怪，五百年前居然能一起工作而没自相残杀。你们各有奇癖，却又巧妙地互相离撇善交，我猜是这样。今天下午他与一群干部开完会回办公室，便见到了奇特的景象，而那使得跟在他身后的两位女秘书当场吓晕了过去。办公室的正中央莫名地汇聚成一团黑色气流，整个办公室内的物品皆在奇石的波纹下看似扭曲不成形，然后黑色气流的中心点渐渐浮出白光，出现了一张邀请函，他认出来是王氏财团的年终大宴，地点在今晚。待他看完后，邀请函也消失了。最后当黑色气流渐渐消失时，扭曲的办公室也逐渐正常，而星罗两字正是所有咒术消失前最后凝结出的影像。寒玄大概知道星罗的意思了，这也正是他一直等待的，慢慢达成了他的任务，让叛狼族与星罗不再与他们敌对。只不过因为尚不知他们的合作意愿有多高，寒玄还得再评估一下，把宴会场地当成第一次见面的场所对两方都是明智的选择。你想星罗的回他的记忆了吗？袁旭日半点也不抱歉。心灵不轻易开启的人并不容易恢复记忆，很是看得出来那家伙闷骚透了，否则怎会有下午那一场宣告？还是老话一句，打电话不就好了。寒玄微笑丢过去一眼，这人又以为他自己好相处到哪里去了，真剑舞绿蟹一样。袁旭日只要想到一切都是为了那头柯强兔换，快了，他拍拍他，扶他入会，闷敌元92葱琼比斯。寻好慢哦，天哪，寻一日不见如隔三秋，而我们几算是隔世了呀。滚开，必叛战搜伐皇成功制止了两名大美人的接近，尤其森冷地瞪着塑形不良的季曼曼。朱水炼受不了道，袁老大，拜托你好不好，那边快打起来了，可不可以先别急着捍卫你的权利，过去圆一下场面。白先生不可能跟人交手，寒玄相当信得过白冯朗的修养。对啊，那个伪君子怎么可能动手？朱水炼怒瞪了袁旭日一眼，懒得理他，反正当他是嫉妒就好了。快点到那边去了，那个星罗似乎很想找冯朗打一场呢，不是要化敌为友吗？怎么可以这样？会不会是要一举消灭我们？你白眼，消灭我们对他有什么好处？袁旭日哼了声，左右推开了挡路石，拉了寒玄找人去了。有打斗的场面怎可少了看热闹的人？两大美女没空抱怨自己被粗鲁的对待，毕竟你不可能把疯狗咬一口回来不是吗？急忙尾随而去，生怕好好一个大和解场面成了你死我亡的大决斗。千万不要，你应该是想起一些什么了吧？白冯朗似乎非菊昂思敲闭目松，一贯的温文和善，
语气更是让人如沐春风般的舒适。那又如何？星罗道，可以告诉我约莫是什么景象吗？或许我无法帮助你得回记忆，但某些片段印象是可以还原的。我为何要告诉你？不冷不热的口吻，庞佛失去记忆的不是自己，像是别人的事。喂，你拽个屁！朱水炼第一个发出不平之鸣，吞不下爱人被刁难的气。搞清楚今天是谁需要帮忙好不好？别以为人善好欺就把人欺负到头顶上。没水准，我们不谈了。红仙冷笑的威胁，就知道这些人不是什么好货色。季慢慢揉揉太阳穴，嘟着嘴问星罗，你有没有很遗憾抓的是我而不是他？他们比较合，他们适合去菜市。哇哈哈，季慢慢闻言大笑。两边人马见面后便来到了庭院里的凉亭，寻求谈话的私密空间。盼狼族四人加一个星罗，而寒玄这边也是四个人加一个慢慢，很是相当的气势。水炼，别恼，星就是这样的个性，他愿意谈表示心情还不错，这种语气并不是刻意刁难。白风朗不愿女友带他出头，以为他受了委屈，事实并非如此，而眼下也不是吹毛求疵忽略主题的时候。朱水炼看了下众人，当下不理会红仙掀起争端的意图，很快的道歉，很抱歉，请继续。韩玄称许的点头，的确现在并非逞口舌之能的时机，人各有癖，真彼此看不顺眼，日后打一架就成了，无需此刻拿来干扰正事。哼，你们心虚了，没胆子怕了。红仙根本不理会同伴的拉扯，既慢慢暗踢了朱水炼一下，状似想睡的道，白先生，我有件事很不明白，之前你说我与他磁场相近的说法是代表什么呢？我是他命定的恋人，生命的渴望，心爱的巧克力。少不要脸了，我警告你别往自己脸上贴金。白冯朗颇为困扰的不知该不该等不相干的人叫嚣完再发言，但那位小姐似乎没有住嘴的意思。白先生，你就说吧，不碍事的。韩玄微笑鼓励，只好如此了。他轻咳了声道，不是的，我并不晓得你们相近的磁场是不是表示天生一对，这种结果可能需由你们自己去发展。我感应到的是你的头发很能吸引星的关注，而那似乎成了他追寻记忆的一个关键。我美美的秀发是他致命的吸引力。慢慢半是得意半是嗔意的睨了星罗一眼，难怪他总想扯回家当纪念，幸好没让他得逞，长发甩呀甩的，好不得意。我此刻还是很想扯下他们丢进垃圾桶做纪念。星罗一把将他推开，嫌恶那头飘来汤去的头发在眼前晃。哎，要死了，活该。红仙快意冷笑。韩玄眼见情况又将走向离题，开口问，你对想起过往有多少把握？星罗微笑，在那之前我想知道护令使者可以给叛狼族多少承诺。白先生，他们身上的叛字可以消除吗？狼王令有能力办到吗？季慢慢觉得这种事问狼族人才恰当。白冯朗思索了下，其实自从狼族成立邦联制度后，金狼王首先颁发的赦令就是再也不对罪犯落下判封，驳回分户家，那道咒术已然销毁，所以我并不明了该怎么解除它。毕竟白狼族从不使用这种极刑，但我想狼王令理应办得到，但这还得向英佑求证，因为他才是狼王令的主人，我不确定他的法力够不够他施展这种高段数的赦免咒，那得等他完全恢复法力才能知道了。韩玄微笑的看向星，如何，愿意赌上一赌吗？选择相信我们与我方合作，或拒绝合作，两败俱伤。星罗古芒，这是陷阱，被御膳月行冒灰旁嗔。慢慢微过来扯扯他，点头吧，一旦狼王令凑齐了，还怕压榨不到英佑那小子乖乖办事吗？你这么擅长整人，别人绝对不敢少回报你一分半毫的。星罗横他一眼，还需他多舌。在红仙燕园木行初步达成了合作的共识，不顶真诚仍有忌惮，但至少是好的开始。还是想不起来，碧似游遍营曲，觉得自己的未来很灰暗，你到底有没有认真在想？对着那个据说失忆的男子指控着，压根忘了这人是全狼界最会记恨的人，这小鬼就是金狼王子。星罗转头看着季漫漫，虽然很不可思议，但那却是真的。他点头，昨日初步化去了敌意之后，今天一大早一行人便在阳明山的阴缘集合，目前阴缘已修复完毕，
但也只是一间普通的宅子，再也没有金狼王的咒令，因此叛狼族人才得以平安踏进来。去去去，再回去想，你当年受了狼王令就不该忘记的。必似游元辉，狼婉木兄，真是太不负责任了。这小子多久没被人修理了？袁旭日坐在一边问着，猜想那个星罗还能忍受多久。朱水炼不明白道，奇怪，他不是一向很爱惜生命的吗？明眼人一看就知道心很不好惹，于幽淡淡一笑，竟然只是看戏，而没有上前劝小金狼收敛一下好顾俏山料赤搜欧不损吹男。有问题，但到底是什么？许多人，尤其是只阴幼甚深的人，开始直聊从骨切虽生，当然倘若有个不幸的万一，也只能哀悼他是旧游子。虽然不知道阴幼想做什么，但据他的经验，星罗大概快发飘了，于是他很小心很小心的后退，打算退到最安全的白冯朗身后。干嘛？朱水炼早在那边站好位置，恶形恶状的瞪退他。好吧，退而求其次，道玄的身后也不错。才想着呢，突然一股猛烈的力道向他袭来，他只觉腰部被撞了下，然后整个人便飞到半空中。哇哇，咻，被一丝催叶那扎平朵不带任何伤人力道的捆住了季曼曼，手一抖，他笔直落入星罗怀中，而零散的长发劈了他一头一脸，让他面孔开始抽搐，手一松就要把人丢下。哇呀，不可以，比之胖月圆谎欧张闹，当然，不然你干嘛留下来？早回狼界去了，他的心思可是玲珑剔透的紧哦，反正就是这样了。嗯哼，他不置可否，转身就要走了。喂喂，比举攀直唱供，别硬撑了，其实你很想亲亲我，剪剪我头发对不对？但又不好意思说出来。这女人疯了。哎，蝉，别这样嘛，想想我们在床上的甜蜜，互不相让的恶脸，简直是天生一对啊。真敢说。亲爱的，他鼻音浓重的撒娇，久久你吗？避刃伤前眼奔忌丁。他怎么会跟这女人缠在一起？一前一后的步伐像是不妥协的急促，他快步的走，他苦苦的追加缠住他手臂的双手渐渐往下滑，差点一个不小心划开了纠缠。他手掌舒地一握，斗成怂，仍是一前一后像竞走似的步伐，女方苦苦娇求，男方毫不理会，说是爱侣不顶像样，但牢握的手又拖出了友谊的范畴，这一生大概是这样了，但那又如何？星罗瞥了他一眼，至今仍深深不解，他怎么会跟这个女人纠缠不清的？他从不预期让谁干扰他的生命，但放不开的手是新的答案。就这样了，何妨，那就这样吧。全书完 ,http://bookly.shandu.net 书你人生 ,nono 扫教。